帘外雨潺潺，春意阑珊，罗青不耐五更寒，梦里不知身是客，异想贪欢。独自莫凭栏，无限江山，别时容易见时难，流水落花春去也，天上人间。这首《浪淘沙·怀旧》是李渔降宋后被软禁在汴京时所作，表达了他对故国家园和往日美好生活的无限追思，也反映了他从一国之君沦为阶下囚的凄凉心境。门帘外传来雨声潺潺，浓郁的春意又要凋残，罗织的棉被受不住五更时的寒冷，只有在梦中才能忘掉自己是羁旅之客，才能享受片刻的欢愉。独自一个人在墨色苍茫时，依靠凭栏，遥望辽阔无边的旧日江山，离别他多么容易，再要见到他就很难了。像流逝的江水，凋落的红花，跟春天一起回去了。今夕对比，一个是天上，一个是人间。《浪淘沙·怀旧》李渔。帘外雨潺潺，春意阑珊，罗青不耐五更寒，梦里不知身是客，异想贪欢。独自莫凭栏，无限江山，别时容易见时难，流水落花春去也，天上人间。